毛料的印刷，然后你可以在上面狂乱的抚摸我的脸。等待三年，歌手 Hush 带着全新专辑回归，这毛茸茸的封面跟歌呼应，又叫娱乐自己，又跟身体有很多的关系。那我们就在想，他就提出了一些易材质的概念，某一种柔软的、没有那么攻击性的，我觉得也是蛮符合的一件事情。决定材质只是第一步，明明十二月多就进货，但碰上下雨、冷天气，让发行专辑时间往后延。万一我们印好了，然后可能放在仓库，它要等它干，好像也会要等很久，然后它也很有可能发霉。说是专辑，更像周边，歌词空间呈现的是参与制作的人。歌词版的图片放在网络上，做成刺青贴纸贴在身上，我觉得它就很扣合这首歌。T-pop 风格由东京事变龟田诚治编曲，还有松隆子老公佐桥嘉心助阵。他也是当初弹那个《东京爱情故事》主题曲的吉他手。二十年后，因为这个歌的曲风是同样的曲风。本身也爱看日剧 ，Hush 说自己很宅，连夺两次金曲最佳作曲人，他抱持平常心创作。居然连拿两次，这是不是要写更好、更厉害的东西？随着那个庆功的阶段过去，那个压力也就慢慢减少。另外，李荣浩专辑从封面也很吸睛，印制油画表框还有门票。好像都是一些文化的一些元素。那这个山应该就代表了我们每首歌叫山川。梅子代表近期夯歌乌梅子酱，红色视觉内里取名，还有各种字体，收藏价值让歌迷反复回味。TVBS 新闻庄选红妮台报道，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